多谢张牧师带互咱真好的信息。咱来看咱的周报吼，咱的周报一张吼，咱的天书报下面吼遐有即个金句吼，金句咱做伙甲金句来读一摆好无吼？咱做伙开声来读吼。金句吼来，无论安怎，逐个人着照所分互恁的运数，照上帝所拣选的目的来活。哥林多后书7章17节，来个一摆吼。无论安怎，逐个人着照所分互恁的运数，照上帝所拣选的目的来活。望即句话诚做咱的帮助。这是咱要来吟诗圣诗20首，圣诗20首，圣被上帝踮天顶，咱三甲徛起来吟全首。这是咱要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对上帝的回应。假使咱中间若有对奉献的意义，要毋是真了解的人无奉献也无要紧吼。奉献是对上帝的一个回应如果我们对奉献还不清楚的话，你就不用奉献吼。咱来回应奉献。来，咱请咱起立来吟这首主求你干了我。我心感谢你叫大恩典，但求你赐我你所听见的，享受你主爱永远无离。那这。
来报告。咱今仔日搁一遍欢迎咱中间头一遍来参加咱的聚会吼。这边有一位从香港来的林小姐哈，林小姐双木林哈，林小姐对香港来吼，伊主要来目的就是讲望来遮熟悉咱的教会，认识咱的教会，伫台湾有一款的教会。另外呢，伊嘛咧写报告吼，有关台湾民主化的过程的中间咱的无论是宗教的自由，还是讲其他种种的这民主化咱的教会扮演的角色，所以可能礼拜三牧师会抓时间来带伊小花来谈到这个代志吼。等一下礼拜完之后吼，牧师会跟你来探讨一些你需要的一些问题吼。咱后壁面有一位陈太太吼，甲就是张先生吼，欢迎头一摆吼，头一摆来参加咱的时候，咱拍破个欢迎好无吼？当咱礼拜三会通甲因做伙请安，甲因做朋友吼，咱真欢喜伫即个真开放的所在，有人会通看见咱的礼拜，来加入咱的礼拜吼。另外介绍咱的陈文山吼，陈老师吼，陈文山姊妹吼，本来2礼拜前讲要来吼，可能伊就破病感冒吼，真严重所以吼，伊甲我说讲伊袂当来，今仔日伊欢迎来伫咱的中间吼。陈老师今仔日甲咱介绍，伊最近出版的一本册，顶回吼，来咱到预备时有备互咱迄个散文对无吼？伊嘛要甲咱感谢，先请迄个陈老师来对这个时间来大家介绍吼。谢谢牧师，谢谢大家。也谢谢张牧师今天的分享，我觉得很受激励哈。上次来向大家义卖是为了要办2016港台性别神学的研讨会，就是妇女性别神学的研讨会。那就是很开心跟大家报告说，5月10号，香港中文大学崇基学院的老师要带他的性神学社的 team 一起过来，那然后他会在5月10号星期二的晚上，在真光教会，就是张茂珍牧师他牧养的教会，有一个演讲，那他就是会跟香港来的朋友关心的议题很像，他最主要是从雨伞革命、港独，然后还有就是香港性少众争取人权的这个历程里面去谈港台两地的民主化的进程。今年是非常罕见的一年，不管是香港或者是在台湾，都有性少众公开自己的身份，然后出来选议员。那所以他们就选了这个主题，认为跟台湾的交流会非常的有意义。所以就欢迎大家来参加5月10号星期二晚上的活动另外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就是我大概去年开始写死刑的议题，然后开始就是今年就是废死联盟向欧盟募到一笔印刷费，所以这本书出版了。对，所以我就是带这个书来送给大家，就是谢谢你们上一次为肥皂义卖的活动有这种支持，然后让这些活动可以就开始很顺利的慢慢的进行，所以就是平信徒很小的光也可以在地基毁坏的时候发挥一点作用。份数不多，只有15本，所以就是要麻烦牧师发给大家。那非常欢迎大家5月10号星期二的晚上来。那他会10号星期二在真光教会，然后11号星期三在玉山神学院做演讲，从原住民文化还有生态多样性来谈性少数的人权的议题。然后5月13号有一个闭门座谈会，就是邀请所有关心同志议题的牧者来讨论如何进行同志的牧养。那14号有一整天的活动在台南，是要从普世运动、从妇女神学、从从性别的研究来看性别多样化对于基督教神学带来的影响。那就是非常谢谢大家。
多谢陈老师陈文山老师呢，伊过去伊捌伫东吴伫玉山新南医教册伊主要研究呢是有关即个死刑废除死刑的代志，基督徒要安怎看这个会师当然即个议题，即马咱的社会真侪人嘛一直咧讨论啦我想徛伫基督教的信仰，要安怎来看即个议题，即个不是要紧。另外一种伊嘛对即个性别的平权伊嘛有真侪的深入的探讨咱感谢伊今日伫咱的中间特别带来伊的新的著作新的册搁一摆感谢张牧师加牧师娘你若来拢带阮读册抄的所以阮会期待啦会期待后摆毋知当时要再转来声音都好安尼非常感谢伫咱的教，我相信透过张牧师的分享咱会通伫台湾目前的处境，咱搁较明白基督徒咱的角色非常感谢伊，真心感谢伊。另外，咱总会呢教社委员会有招募日本在后中建的义工团来协助日本基督教团在后中建的工作。今年呢，有缘要招收3个梯次，7月7日到2日第二梯就是7月20到8月4，第三梯8月3到8月18。若有要参与的人，这个旅费是3万是3万。总会会负担1万块，用会教社部阮来负担1万块，家己个人负担1万块。总是这个这个可能若脚踏车无法度骑的，就较无法度伊只爱骑10几公里，一敢骑10几公里的脚踏车就是做义工迄个所在。咱就看见最近日本甲这个厄瓜多的大地震咱望嘛为着这咱的总会嘛开始发起。为着这个地震的灾难呢，来募款，来募款，来奉献第二，咱第四个咱定日6月初4到初5要甲台中、台南公营农教会合办联合训练的造就会，地点是伫新竹学院。这个呢，毋是咱3间教会尔这个是会包括咱会招差不多50个过去伫太阳花，以及呢伫社会运动。有参与这青年就做伙来参与主要的演讲者有包括担任牧师蔡明迄长老李晓峰教授甲牧师阮4个人我哋做主讲上重要目的就是讲教会甲社会伫这个时代要安怎关心台湾的未来所以咱的主题叫做听使命甲行动咱嘛为着这个特别带导咱兄弟若要报名的人顶礼拜咱有甲2个小会员咱讨论就是讲，咱的教会若要参与的人，一个人本来是1000块咱补助500家己缴500就会使2年1日拜六下晡出发，拜六下晡开始啦礼拜下晡就伫遐结束安尼特别爱请咱大家为着这个代志祈祷，因为最近咱平常教会包括台中、台南拢有小可变动台中的牧师这个林世杰牧师伊会去团一般的教会牧会所以即马嘛咧叫我讲看会当甲斗找牧师啦伫野外礼拜咱毋茫讲有负担的牧师通到遮有一款的使命的通到遮会通来负责。台南本来是江润哲牧师，最近嘛去牧会所以因台南当然台南是敢若较无直接关系，台南是天hen教会开设，所以天桥教会啦，是咧天桥教会伊爱搁找牧师搁找牧师，咱嘛为着这2间教会祈祷中间3个少年。再来，台湾建国历史占一华纪念基金会举办这个追思纪念活动，5月19日下晡3点到4点半。这个呢是咱每一年咱的教会拢会关心因为占一华是为着郑南榕出殡1日郑南榕出葬的时阵，占一华伊搁自焚自焚了后，咱的教会开始咧关心伊当然因为郑南榕算伫台湾大家对伊较了解嘛真侪机构伫甲伊纪念，总是占一华
即个吼，就较少人关怀吼。啊，但是咱的教会已经27年，吼，今年呢也是嘉义中会主办，啊，牧师会落去吼，啊，牧师因为今年我嘛担任咱啊即个总会教小委员会主委，所以啊，即个会我一定爱去参加。过去伊嘛捌邀请我去讲道吼，啊，所以即个会啊，我会参加。啊，另外一个感觉互咱啊，会通较安慰，就是讲啊，今年呢伫联络的中间啊，有特别吼，透过总统府爱我甲啊家属联络，啊邀请伊的父母来参加啊蔡总统的就任吼，啊5月20吼，伊通来就任，所以。啊，伊家庭真欢喜吼，因讲吼，因等20外冬吼，终于等到这一天啦吼，所以我想一个啊，咱的社会啊，这款的特别上界弱势啊，伫这个土地啊过去啊努力过的人啊，望大家继续来关心。再来4月30日吼，上午9点半到12点啊，中会音乐一分道培育分享会伫大稻埕教会。啊，兄弟吼，若有要参加的人会当来报名，啊，来向咱接受报告。啊，5月15正滨家人正滨教会定5月15举行5例分传道奉立以及就任第4任牧师受一个感恩礼拜。啊，原出事奉迄个时间，咱的教会拢较无法度吼，咱拄拄咧聚会时间吼，所以礼拜下晡中会我活动咱就较无法度参与，啊，总是咱啊不。通过周国，咱知影啊，这教会已经有聘着牧师、聘着传道者，啊，咱望为着这个教会来祈祷。咱顶礼拜出席26人，奉2301块个人奉献，咱家己看，然后出入吼，咱会当来啊，甲牧师啊是甲地长老来见证吼。咱后礼拜会分担啊主理啊本无是单独做牧师吼，啊总是后礼拜因为伊有大合相袂拄好，啊所以咧吼牧师会讲道吼。后礼拜师会请名人长老啊读圣经啊，请陈秀杰吼啊教台啊，请热心兄甲美记者奉献啊，美惠节啊，碧霞节点心的准备，这礼拜是碧霞节，甲咱准备点心。后礼拜呢啊，咱请美惠节吼来准备点心啊，以上的报告。这是咱3个人619首，咱的最后的这个啊，咱向前。行伫上帝的光啊，这首诗歌啊，咱来结束今仔日的啊礼拜啊，煞接请张新礼牧师来祝祷。咱起，咱向前行伫上帝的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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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咱向前行，咱向前行伫上帝的光，咱向前行，咱向前行伫上帝的光。搁一摆，咱向前行伫上帝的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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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咱向前行，咱向前行伫上帝的光，咱向前行，咱向前行伫上帝的光。咱来先来祈祷，向阮主耶稣基督恩典，伊被上帝疼痛，圣洁的相通甲帮助，甲咱每一个人三甲基督。对于即时到永远无错，阿免。请谢啊，咱会后有啊，这联谊吼，咱有联谊啊，甲啊，今仔日啊，对出来的朋友，咱甲因啊，请安吼，大家三个啊联系。放下来哈。